如今中国的海运业发展非常迅速，这得益于中国强大的造船业能力。前段时间又一款海上巨无霸诞生，中国成功造出了一款目前全世界最大的矿砂运输船，引发了广泛关注。据称这艘庞然大物一次就可以从巴西拉回40万吨矿石，满载排水量超过了60万吨，堪比10艘中型航母。如今它已经开始在中国和巴西之间的航线上执行任务。矿砂船专门用于载运散装矿砂的船舶，是属于散装货船一类，它是一种单向运输船。矿砂船顾名思义，是一种专门用于运输矿石的货船。这种货船安装有多个体型巨大的货舱，一下就能运输几十万吨的矿石，对于现在的中国来说非常重要。中国是如今全世界工业生产能力最强大的国家，对各种矿石资源的需求量非常庞大，而因为国内生产能力的不足，现在中国每年都需要花巨资从其他国家手里进口矿石，比如巴西和澳大利亚两国就是中国如今最主要的铁矿石来源国，大量矿砂船在这两个国家的航线上来回，为中国运输矿石。据称中国这次制造出的全世界最大矿砂船天津号体型非常庞大，长度达到了360米，宽度达到62米，比美国核动力航母还要大，甲板面积相当于3个标准足球场，它的最大运载能力达到了40万吨，货物运输量可以装满6600节火车皮，满载排水量达60万吨，运输能力和体型都位居目前的世界第一。而且这艘巨轮还配备了大量的先进技术，比如双燃料技术，它可以同时使用传统的重油和清洁的天然气两种燃料，在靠近其他国家的海岸线航行时使用天然气降低污染，在大洋上使用重油提升续航能力。此外，它还是全球第一款配备了高度智能化技术的巨型矿砂船。这艘巨轮安装有先进的自动控制设备，可以自动操控包括发动机在内的绝大多数关键设备的运行状态。水手操控这艘巨轮就像操控一艘小船一样简单，只需要20名水手就能操控这艘排水量几十万吨的巨轮。它甚至还拥有一定能力的无人驾驶能力，设定航线之后它就可以实现全自动驾驶，此时只需要监视系统的运行状态，以及避免与其他船只碰撞。目前中国已经制造出了2艘这款巨型矿砂船，把它们投入到了在中国和巴西之间往返运输铁矿石的航线上，而且如今这艘庞然大物已经获得了多家国内外海运公司的关注。中国造船厂还在建造它的后续型号，预计它的最终建造数量可能将达到10几甚至几十艘，成为全世界的主要巨型矿砂船型。这艘庞然大物的现身让西方都不得不感叹中国的强大实力。要知道，仅仅在10几年前，中国造船厂还根本造不出如此巨大又如此先进的运输船，而经过了10几年的发展后，现在的中国制造这种货轮简直易如反掌，足可见中国的发展之迅速。随着中国制造不断崛起之后，在众多领域实现了突飞猛进，比如说中国航天、中国高铁、中国基建、中国造船等等。随着2021年结束之后，中国造船业3大指标刷新自2008年以来的最高纪录，真正达到了超越韩国现代重工，这一点对于中国而言真的是来之不易。要知道，韩国现代重工在造船领域可谓是拥有极高的统治地位，尤其是在 LNG 船制造领域，可是一度完成了对日本的超越。可是随着中国异军突起之后，改变了韩国在这一领域的统治地位。根据相关数据表明，在2021年中国造船业3大指标名列前茅，其中就包括造船完工量、新接订单量、手持订单量，分别占据全球市场50%左右的份额，继续保持了全球第一。在这中间，中国船舶集团可谓是发挥了巨大的作用，实现了2021年真正超越韩国现代重工，实际交付船舶数量达到206艘，占据全球市场20.2%的份额，同时总体订单合同金额高达1301.5亿元，这已经创下了自2008年以来中国造船业的最高纪录，也就意味着我国再次刷新该领域的最高纪录。更为重要的是，随着中国造船业的不断崛起，也能带动大量附加产业发展，比如说中国钢铁，其中中国宝物太钢集团所研发的双向不锈钢，已经累计建造了近100艘化学品船，国内市场占有率高达85%。按照目前的进展，预计在2022年，中国造船业完工总量将达到4000万吨左右，也就意味着很有可能会进一步带动钢铁有色、电子电器、通讯导航等产业的发展。同时也能看得出来，如今中国在船舶制造领域似乎已经达到了无人可及的地位，甚至能够超越韩国现代重工。说实话并不容易，毕竟我国的重工业起步较晚，与韩国、日本这样的发达国家相比，确实存在一定的差距。这也是为何曾经我国在船舶制造领域不及日韩的原因所在。幸运的是，经过多年的发展，如今中国在这一领域终于迎来了高光时刻，甚至还能完成对日韩的超越，彻底打破外国企业的垄断，这一点确实值得称赞。同时在 LNG 船制造领域，
中国通过自主研发搞定了英瓦钢这种特殊材质，这对于中国造船业而言，同样有着重要作用，至少帮助中国解决了制造过程中所面临的难题，同时也帮助中国进一步占据更多的全球市场。因此也不得不说，这就是中国制造所拥有的实力，放眼全球确实达到了无人可及的地位。这也就不难理解，为何当初美国计划拿回全球供应链中心原因所在，因为美国早已发现，在制造业领域，似乎早已无法和中国相提并论。对此可以说，随着中国造船业三大指标领先全球之后，意味着此后韩国现代重工已经无法撼动中国在这一领域的地位。对于我国而言，能拥有这般成绩确实值得自豪，同时也会让其他国家羡慕不已。甚至可以说，此举也会让曾经在造船业拥有极高地位的韩国现代重工，随着中国造船业实力崛起之后，直接跌落神坛。不知道面对这种情况，韩国现代重工又该作何感想？近日，中国建造了一批全球最大的双燃料集装箱船，甲板面积相当于3个足球场，堪称海上巨无霸，标志着全球造船业的最高技术结晶。相比此前建成的集装箱船，双燃料集装箱船最大的特色在于首次运用了液化天然气 LNG 作为船舶的燃料，在经济性上和节能减排方面都有非常显著的效果。将 LNG 用作船舶燃料的技术最早运用于 LNG 船上，由于液化天然气自身的性质，其在储运过程中也难免会产生蒸发。为了保证航行期间的安全， LNG 船上普遍安装了直接利用天然气的动力设备。经过一段时间的运用之后，天然气作为一种清洁燃料的优点得到了广泛的认可，将 LNG 作为船舶的主要燃料，取代柴油和重油的设计也走下了绘图板。此次交付的双燃料集装箱船，除了一套常规动力系统之外，还拥有 1.86 万立方米的 MARK3 薄膜式燃料舱。薄膜式燃料舱作为非 LNG 船将天然气作为主要燃料的核心技术，此前一直被外国企业重重封锁。在很长一段时间内，作为全球造船业的最强国，韩国一直封锁了此种燃料箱的建造技术。但是随着中国在各大技术领域的不断进步，韩国的技术封锁渐渐地成为了摆设。沪东中华与江南造船从零起步，攻克了制造薄膜式燃料舱的技术难题，大大加强了国际竞争力。2017年，中船集团与达飞海运集团签订了一笔史无前例的巨大合同，承建了9艘 2.3 万 TEU 双燃料动力集装箱船。该船总长 399.9 米，宽 61.3 米，甲板面积接近 2.4 万平方米，相当于 3.5 个标准足球场，货舱深度达到 33.5 米，可以堆叠24层标准集装箱，高度相当于22层楼。这批巨型货轮分别由沪东中华建造5艘，江南造船建造4艘，陆续开工之后，以1个月交付1艘的密集频次集体完工。这笔订单的履行，宣告了韩国船企在国际超大型集装箱船领域的垄断。中国造船业的实力正在不断加强，在全世界占据了应有的显赫地位。中国不仅能够造出体型更大的船舶的科技内涵也绝对不逊色于全世界任何一个其他国家的产品。只需要足够的时间，中国的造船业肯定还能给全世界带来更多更大的惊喜，继续刷新各种船舶的尺寸记录和科技含量。陆续竣工的巨型集装箱货轮作为全球首创的双燃料集装箱货船，集成了大量的先进技术，而中国产品一如既往的过硬质量，让达飞海运对中国船企的表现相当满意。而正是因为这样的惊艳表现，今年4月底，达飞海运集团又与中船集团在上海签订了一笔新的集装箱船巨单，规模相较此次完成的订单来得更大，总金额超过100亿元，仅刷新了中国船舶集团公司史上最大的单笔集装箱船新船订单记录，甚至还直接让公司提前半年多完成了年度接单目标。